莹莹，我带你去个地方吧。去哪儿？红哥，没想到你还能找到这种酒吧。你说他们会需要咖啡豆吗？真是个天天向上的小宝宝啊你！别动你！别动你！感谢啊，感谢，感谢。哦，哎，这主创长得还挺帅的。哎，不过我觉得他怎么长得特别像一个，像个小明星？啊，不是，我感觉我好像认识他。我知道他是谁了。啊，你上次客运站我撞倒那个，你还骂他那个，是不是他？是不是他？是不是他？啊，就是他吧。今天唱一首新歌。是他。这首歌的灵感源自于一个女孩。唱给你听。唱给你听。哎呀，是不是不是？哎呀，不是。哎呀，别让我们老师哥，是不是？哎呀，是你哥。噪音的存在，太少时间去爱，太习惯过放弃，太想一次重来。为什么每次都想逃开？一眨眼转身去投奔未来，不需要肆无忌惮，不用盲目崇拜，不想让曾经的勋章蒙上尘埃。不接受摇摆，对未来的慷慨是投入到现在。好与坏，两小无猜，过去都长成现在，听懂了生命的告白，我不奇怪，不言败，给经历增添色彩，爱我所爱。相遇泪无可替代，不回头走向未来，看透了心中的障碍，我不意外，成就或挫败都是人生常态，做自己最嗨。干杯，干杯。你新歌不错，恭喜你啊。谢谢你给的灵感。哎，小川哥，小川哥，还认识我吗？在客运站那天记得吗？你唱歌真好听。哎，你什么时候跟小川哥一起搞音乐了啊？也不是，还不算，因为那个音乐我也不是特别的。原来你不哭的时候长这个样子，是不是很可爱？我要是不哭的话，你还没办法认识你的缪斯女神呢。嗯，是不是啊，缪斯女神？那个小帅哥，你能不能让你的乐队朋友带我去那边看看乐器啊？好啊，东哥，走走走走走走走。下个月我准备去采风，一起去吧。我问你，我玩那个乐器的时候，跟你小帅哥说什么了？啊，没有，没事。瞒着我谈恋爱，你不告诉我，我不爱你了。我没有，不可能没有，真的没有，真的没有，真的没有。我知道你为什么叫我去了，你自个儿见小帅哥，你害羞是不是？你把我拉过去当挡箭牌？哎，挡箭牌，瞎说！是不是你说我是挡箭牌？没有，没有。那你见小帅哥是不是害羞？我问你，我不害羞。嘿。